好，那么在台湾，身心障碍者找工作容易吗？根据调查，身障者劳动参与率只有20%，是低于一般民众。那么除了推动庇护新工厂、小作所提供身障者就业机会之外呢，台东县政府也透过办理身障者职业的训练，培养一技之长，提升就业力，协助身障者自立生活。手工皂放入透明包装袋，仔细粘贴封装，一块块精美的手工皂就能出货贩售。这里是社区日间作业设施，简称小作所，里头的9位中途身障者靠着做简易代工赚取生活费用，带领着他们做一些作业设施，大家就是说有会拿一些奖励金，让大家觉得有可以自立生活的那一种的感觉，让他们觉得生活会有希望。根据调查，身障者劳动参与率仅有20%，低于一般民众，而身障者失业率却高达8.1%，远超过一般工作者。在就业困难的情况下，提供身心障碍者服务的小作所、庇护工厂，让身障者有谋生自立的机会。台东县府则透过办理身障者职业训练，培养一技之长，提升就业力。在身心障碍者职业训练的部分，每年也都会开办非常多的一个班次，也希望让我们的身心障碍者能够有好的一个就业机会。由于肢体残缺、行动不便，身障者在就业上往往四处碰壁。县府透过有系统且专业辅导以及相关资源支持，协助身心障碍者进入职场或重返职场，公平参与社会生活的机会。记者肖佳慧台东市报道。